来这边有没有每天一定要喝咖啡的人啊？你们有没有听过哦？就是讲每天喝咖啡会导致骨质疏松症，英文叫做什么 osteoporosis。啊，刚才呢我复诊啊，因为我咳嗽咳到我的这个肋骨对不对断掉，那刚才复诊我去跟 JB 找医生的时候，我就去问好咯，有没有根据啊？就是我们如果每天都有喝咖啡会导致骨质疏松症，他跟我讲没有啦。他讲这个东西是没有根据的 ，OK， 然后我上网看了过后，其实是没有这个，就是大家在传的，所以呢已经 make sure 了哈，你每天呢喝咖啡是不会导致这个原因。然后呢我就问他我有没有咯，他讲我这样年轻啊，我这样年轻啊 ，OK， 然后是没有的啊，就这样没有，所以我的这个是咳嗽导致的啊，所以这边的话大家就不用担心哈。每天都还可以继续喝，因为我觉得我们大人了哈，身为大人，咖啡就是我们每天工作啊生活的一个能量了哈，所以不用担心，可以继续喝哈。